Hello，朋友们好，今天我们拿到的这个是蓝宝石580的显卡，这个显卡呢是不能通电的，也就上电保护。然后根据客人的描述，说是mouse管烧了一颗，那这种呢我们就不急于上电，我们先把它的散热器拆开看一下。像这种应该都是他自己检查过了没有修好的，然后发到我这边来了。这个显卡的散热器拿掉之后，我们发现这里少了一颗mouse管。已经被他自己拆掉了，那我们现在先量一下，像这种应该是核心短路的，核心现在为0。那我们再看一下这边12伏的，12伏的这个保险上面也是为0，那这种应该还是这几颗mouse管还有短路的，导致的后续短路，当然也有可能是核心也跟着短路了，那这种我们先判断一下，看这几颗mouse管哪一颗还是有短路的。现在我们开始撬这上面的电感，撬掉一个，我们量一下。现在还是0，那说明不是这一组。当撬掉不短路了，那说明我们就找对了。现在我们可以看到它恢复到了接近200，那说明那应该就是这一项出了问题。因为像这种200它也是偏低的，正常这个应该有300多，接近400。现在200，那应该是它内部短路导致的。那我们现在呢就把这个mouse管也给拆掉，等会我们再判断一下。这颗mouse管拆掉的时候，下面这一块铜皮已经烧烂了。也就是从表面我们看这个mouse管是完好的，其实它下面已经烧黑了。这个呢，这项供电到时候就不能使用了。我们到时候把这项电感移到这边，把这边上的小电容也移过来。这里等会再给它补一颗mouse管上去。现在我们把这颗烧烂的这个mouse管的这一项供电把它移到这边来了。可能会有很多人说，你这少一项供电，它能正常使用吗？其实是没有少供电的，它总共就有5项供电。原本厂家设计这一项它是没有装的，只是我们把这一项把它移到这边来了，所以说现在还是5项。这个呢就不用去担心。现在我们已经把它给换好了，我们再来量一下，看还短不短路。现在我们可以看到，现在有450的值，这个值是正常的。那现在呢，我们先通电看一下，电压能不能出来。如果能出来的话，我们就上机检查一下，看能不能点亮显示屏。现在我们先通电看一下，电压能不能出来。这边有一个0.9的，这边0.9。这个是显存的1.5，看一下最重要的核心0.9伏也出来了，电压应该都出来了。我们上机看一下能不能点亮。上机之后成功点亮，我们可以看到现在甜甜圈最高温度只有63度，跑3D 测试也正常的。像这种烧供电的，我们只需要简单的测试一下就可以了。它不像那种花屏的要测很长时间，有时候可能还是会出问题。像这种一般来说，这个3D 跑完之后，基本上就可以正常交货了。